房市这么冷清，那建商开始就下猛药喽。燕丽来跟我们讲看，最近我们在桃园发现的这个建案，哎，打出这个 slogan， 我们有点 shock。他说1888让你轻松入主，让他在调高公告回率率，有第一总价啦，第一自付啦，还有甚至我们也讨论过啊，就是卖你房子，连这个租客都帮你穿本本，让你当现成的包租公。哎，这个1888闻所未闻，到葫芦里卖什么药？哎，对，没错，因为事实上大家都知道，现在房地产的一个市况就是一个买方的一个市场，是，所以现在建商也很聪明啊。如果说房子真的都卖不掉的话，哎，那是不是全部都变成鬼城了哈？所以现在呢，建商就是绞尽脑汁，那想说到底有没有更新的一些促销的一个手法？是，之前我们在节目里头也跟大家分享过，送宾士车啦，送装潢啦，然后不然就是低总价啦，不然就是工程款是零付款。上个街的时候，咱好大概讨论问题啊，但是这些都逊。对，没错，我们今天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最厉害的哈，我们先来看这个是在桃园大园的一个新建案哈，叫日升差宝。那大家知道这个大园目前的状况是这个本来有航空城的一个题材，可是航空城的题材已经 delay 了，然后再加上呢，桃园大园事实上是这个重灾区，投资客的一个重灾区，所以确实呢不是很好卖。建商真的很厉害，想了很多这个招数，最近出了这个招数，真的是引起市场的轰动。大家看到这个广告，哎，真的很吸引人哎，月薪22K 买到人生第一间屋哦，月付8000就可以呢拥有两房。拜托哎，月薪22K 买到第一间屋，难怪地价很划算。我们一直在这边讲说22K 买不起房，人生最痛苦的是年轻人买不起房。他有什么办法协助年轻人买到屋呢？好，我们仔细来看一下哦，因为它其实是一个低总价的一个案子，好，规划走16到25平，每一平的单价是不到20万，大概19.6万。是，那总价是300到500万元呢、啊。它就是这个诉求是，不管你是付定金、签约还是开工哦。不管是哪个阶段，你的最低的每个月门槛只要付8000块钱。中华跟我妈都快8000块啊！刚刚讲说打这个1888轻松入主，哎，差很多钱。哎，对，没错，他送你吗？对，就像我把它讲完，我实际换算过了，建商真的很贼。因为如果说你是贷款20年，你一个月至少还是要付12000。对，建商打8000块表示什么？他把你的贷款年限拉长。不管是25年还是30年，换句话说，你总贷款的利息增加，哎，好，所以这个就是让大家就是去参考一下，去衡量一下自己的一个状况。好，另外一个更厉害的一个案子是桃园观音，哈，这个案子叫做差都三，是。然后我跟Sway求证过，这案子卖的也还不错，为什么？因为广告也很厉害，哈，如何厉害？就是我史上看过最厉害、最夸张的一个手法，真的哦，月付1888。租不如买，你就可以轻松成家。1888有没有搞错？我上健身房都要2000块耶。就是1888飞机只够你买手机，你还来买房子？没错，同样也是低总价嘛，哈，每一平的单价是16万，那总价是300万，一样。他强调呢，银行可以贷8成，重点是1888。哎，发生了什么事？我们刚刚也算过嘛。那如果你是300万，总价300万，你月付一样。要12000，怎么会走1888呢？来，燕丽来圣博，给带矿买起来。我们实际上去求证了这个销售经理，他也承认了，也讲实话了哈、他强调呢，这个案子可以贷8成，8成事实上是最好的一个状况。8成，我们大家都知道啊，到底要嘴巴里吐出来的实话是什么呢？等一下回来，燕丽为你来揭秘。好，欢迎回到节目现场。来，燕丽要来告诉我们，这个月付1888轻松入主桃园在建案葫芦里卖什么药？对，后来呢，我们去求证销售经理，他承认了，他说呢，这个案子呢，最高哦是有机会贷到8成，那实际上每个月的房贷是8880块，哎，跟1888不一样，那7000块你要送我吗？哎，对，那经理就说，因为我们这个案子哦离工业区很近，所以有一些租屋上面的需求，所以我们当时在设计这个房子的时候，就把它设计成2个房间，其中一个房间啊，俊夏你来买，你自己住，另外一个房间你可以租给附近有这个租房子需求的人，所以我们假设租金是7000块钱，那你每个月收7000嘛，换算下来你每个月只要负担1888。啊，你唔得爱有，哎，这个收财不是桃园中正路买呢，你出7000块在观音来。